所以嘴巴真的是重点，一堆女生都会打嘴巴。对，很多女生说我天生就长那样，就没有啊，打错了。眼睛闭起来，比较不会那么紧张害怕，不然你看到怎么看会比较好。好，对，眼睛闭起来，来。你现在要打嘴唇咯？对啊，刚刚赖医师说我的胸部是院长做的嘛，我想要回答说我全身上下都院长做的，只有阴道不是。敷麻药时间差不多，对，大概敷半个小时。所以我嘴唇天生条件本来就好，我们要更加的让它更好，像 Lisa 一样。对， Lisa 直接变台湾 Lisa。好，来看我们。你会不会很痛？不会，不会。不会。你现在不会嘴巴好像都麻麻顿顿的？有。对，过程中可以把眼睛闭起来，不要不会那么紧张害怕，不然你看到怎么看会比较好。好。对，眼睛闭起来，来。哎，完全没什么感觉，怎么会这样？真的、哦？真的、啊？你没有在跟他们开玩笑？对啊， okay. 我以为你刚只是在捏而已。没有啊，我们下唇已经打一部分了，接下来换上唇的部分。好的。OK， 来，我靠，完全不会痛哎，真的。还好吗？这么瞬间就结束了，还好吗？很好。给你看一下那个。好紧张。看得出来吗？有那个形状怎么出来？你感觉有一个很漂亮的圆形。真的遍地上了。就是你的原本没有的这个下唇珠。对，感觉它现在有一个立体度，哇，漂亮哎。然后还帮你打造出来一个有点海鸥的感觉，海鸥的感觉，对，就 M 的形状会更漂亮。对。然后我们唇珠也不要过多，就是一点点，非常少，让它更强调在中心。这样会很自然。对，就像你自己的唇珠这样。天哪！对，那我看。所以嘴巴真的是重点，一堆女生都会打嘴巴。现在对，非常流行。非常流行嘴巴。真的会骗人。对，很多女生说我天生就长那样，就没有啊，咋说？那我们今天已经完成了丰唇手术，这也算是丰唇手术的一种吧？是的，对，这是微整形的丰唇手术，也是有那种开刀，对不对？对，不过你的状况我们不用那开刀，哦，不用再开刀。对，通常开刀都是那种嘴唇过于饱满，或者是想说他想要更想要就是缩唇的感觉的话，那我们才会去用到开刀。对，那一般来讲，我们是想达到一个立体度，其实通过打针就很好的效果。而且这样可以维持一年，差不多哎。如果顾得好的话，都不喝热汤的话，可以一年半的人。可以。对，然后如果常常在吃香肠还是喝热汤的话，就是一年差不多。可是我觉得一年这样其实已经很久了。那我想要再问一下，如果这样就是打完这个嘴巴，如果后悔的话，有办法再把它恢复成原本的样子吗？可以，对，我们玻尿酸本身来讲，它是可以利用降解酶这个东西去做把它溶掉的。可是一般来讲，我不太会建议这么做。对，我会建议我说，其实我们第一次就把它打得很漂亮，对，那它其实就不用考虑说要溶掉。对，因为打得漂亮，干嘛要把它变回原本的样子？是的。我问一下赖医师，就比如说有些女生可以把那个玻尿酸打在胸部吗？这个一般来讲，在台湾我们比较少这样做了。不过在内地、欧美，对，确实有这样。我们可能会打很大剂量的玻尿酸进去胸部，可是它玻尿酸不会是唯一选择，也不会是最好的选择啦。对啊，因为很贵，对不对？对，那量要打一次要打很多，可能要塞几百 CC 在里面。天啊！那我觉得那流失的话会很快的，也很快。对啊，而且它比起一般的假设放假体，它其实会有点支撑，有立体度的效果。可是玻尿酸本身来讲，它其实比较偏软。所以如果你打到你胸部，甚至有可能产生吃鱼肉。对，所以我们比较不会去考虑利用玻尿酸来改善胸部。那如果本身里面已经有塞细胶，他想要让它看起来更大的话，他会补玻尿酸在外面？其实不会，这时候我们可能会选择像脂肪，对，是或者想说甚至换更大一点的假体。对啊，这样会是比较好的选择。了解。对。
我会生气吗？我会生气。对啊，哎、欸，打完真的好很多哎、欸，我觉得就是原本的条件其实就已经不差，但是我有一个那个弱势，就是我们也是走在路上，然后只要粉丝看到我，我只要没有面带微笑，他们就会觉得我臭脸，就脸很拽。对，你懂吗？就是以前就是有点像那种类似田馥甄的那种感觉，田馥甄不笑的时候脸也是会让人家觉得说酷酷的，然后你在臭拽什么，你在拽什么东西。但是现在我变成说我不用再特地去微笑了，我是这样看，就是在笑的感觉啦。你没在笑吗？对，我没有在笑，我看我嘴巴就这样，就是那个倒打不溜就出来了。对啊，完全没笑，完全没笑。对啊，很棒啊，终于不会再被说臭脸了。对啊，老婆会不会生气啊？好，那我们敬请期待，就是过个几天一两周之后，会不会更自然这样？玻尿酸的用途可以拿来做在非常多的，包含鼻子嘛，对，这边可以用，然后嘴巴也可以用，那还会拿来用在哪边？从头到脚。对，所以有一些，所以有一些男生鸡鸡很小的话，他可以打在上面吗？其实这个问题每个很多人都会问、啊、是，对，不过我们确实有打过在鸡鸡上面，是，可是它那个触感有点硬，太软了、哦、你说玻尿酸在上面的话会太软？ 对， 对，所以它的质地来讲、嗯、有的人会觉得说哎，可能在进行那个行为的时候是、哦、相对而言他会觉得很软，感觉没那么好，对、哦、所以我们现在会比较尝试啦、嗯、会选择比较硬一点的材质，嗯，对，那我们可能就会选择像是像少女者的DNC，嗯，对对对，那这个施打的状况下，它会更接近自原本你自己的硬度，这样，对，没错，所以真的可以，所以其他款的玻尿酸真的可以去帮助男生下面变大，这样，是，尤其是速度，哦，它可以维持多久？对，当然都取决于我们施打的剂型。嗯、所以那我刚刚讲的那个一年是少女生，她还可以维持有分两年或者三年的剂型，这其实蛮久的啊。如果她每天都在进行活塞运动的话，可以维持多久？那其实效果会更好，因为它不是玻尿酸哦，它不是玻尿酸，对，所以它是刺激胶原蛋白的东西。天哪！对，所以变成说你每天给它刺激，它又会再刺激更多胶原蛋白，所以反而又状态又更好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来了解说，不只是女生，就是胸部天生做出来就是大，然后你会以为她天生胸部就是大。现在有一些男生脱下裤子，鸡鸡很大，你不要以为想说她天生就这么大，她说明是打了刚刚赖医师说的那些东西。对，所以你们男生千万不要每次说女生全身上下都是假的，有时候你说不定你也是假的。直接突破迷思哎、欸，真的。对啊，还以为真的有一些男生鸡鸡真的很大。是不是有一些是做出来的？对啊，应该不少，对不对？对啊，然后鸡鸡小了，赶快来找赖医师。我忽然有这么一个业务了，怎么会这样？好，拜拜。